今天把我祖传的手艺内蒙古肚包羊肉分享给大家，只说一遍，记得收藏。15一斤的羊肉切块，加盐、生抽、料酒腌制20分钟，洗干净的羊肚放入羊肉，给它包起来，用线绳封口勒紧。包好的羊肚冷水下锅，加上配料，具体配料打在评论区了。再放入88粒盐、料酒、生抽，煮50分钟即可。你的手机肯定还有电，帮忙点个小红心吧，非常感谢。